现在我们来调节这个尾座，调节这个螺丝。这个木料的总长是361嘛，我这个木料可能长了一点，361。如果如果怎么样才能顶住呢？就是说，这个尾座顶过来以后，要比这个总长短10毫米，现在这个太长了，我们正常10毫米就够了。然后通过这里调节，然后这里把它调进去一点，调节之后把螺丝锁紧，然后再试一下。现在这个距离是差不多了，证明可以了。可以的，把它锁紧。然后这边的这个灯 ，M18的灯是亮的 ，M18 的灯要调亮。气嘴调节好以后，然后现在已经顶住木料了嘛，然后这个灯要亮，这个灯要调亮 M18。调亮了，这个可以顶住，然后这个上梁架就可以下去嘛。然后这个就已经调好这个尾座了，这里也可以调节，这里松开以后可以往后调节，往前调节，可以调节的。然后调节完以后，我们就开始这个对刀。